今天我们来拆一个超级飞侠。是不是这样玩的？里边有一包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猫爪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马宝莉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乌龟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蘑菇糖。猜猜粉色是什么？是一个佩奇泡泡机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棒棒糖。哪吒奶酪棒。小汽车起司蛋。红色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秀出来哦。小梳子，小勺子，小勺子，巧克力。